川话头练哪吒，那个切恰拉嘎，地道一点喊哪吒，那个切恰拉嘎，其实他们喊哪吒。又不能出门，又没人陪我玩，除了看风景，我还能干啥？那跟娘说说，你都看到些什么风景啊？是啊，说花草，难不是看人裸奔啊？我的名字叫哪吒，那个切恰拉嘎，四川话头念哪吒，那个切恰拉嘎。